兄弟们，格力空调啊，来看看，就是这个型号120，这是一台5P 柜机啊。现在吹出来的风一边冷一边热，这个内风机也正常的运转，外风机也能正常的运转，可是就是不热。再来摸一摸大管，这个大管冰冰凉凉的，一点都不热。像这个左边热右边冷，那么这是什么问题呢？各位看官，大家以后只要遇到这种3相电的空调，开机后外机没有任何反应，或者外机压缩机不工作，风扇工作的这一类问题，直接更换空气开关下端第1项和第2项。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呢？之前用的好好的，现在就不行了呢？从空气开关上端红线可以看出来啊，这个空气开关前几天指定是有人重新接过线了。项序调好之后，我们上电试机。来，兄弟们，完美修复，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个赞哦。